手上的手机闪闪发出金属光。三星机皇 Note 5台湾亮相，换上5.7寸大萤幕，金属跟玻璃背盖，招牌笔可以弹出来。按压一抽出来，萤幕马上变黑板笔记本，常用的手机截图也能这样玩。通常手机截图只能截一个画面，但现在多了卷动截图的功能，让你一次可以截20-30张，可以快速浏览。不管多长的网页，数十张截图都缩成一张，超方便。至于拍照功能，也能快速个人风。打造一个个人化的影片很简单，就像我现在这样子，马上就可以制作。连录4段影片，不管4框还是双框，要怎么变就怎么变，还有音效可以选。拍照就像变魔术，录影居然能像新闻 SNG 一样直播分享。这是一般的录影功能，但当我按下这个 Live 键，就可以直接上传到网络上，类似这样的直播画面，让数十万人甚至上百万人都可以看得到。Look at these two beautiful smartphones.这次三星破天荒，美国发表不到24小时，台湾几乎同步发表，快了对手 Sony Z5 半个月，更足足抢先预计9月9号亮相的 iPhone 6S 一个月。下厨房就不要怕这个热，对吧？上半年呢，整个手机的这个销量或者金额呢，都还是在一个成长的一个动态。在高阶手机上，我觉得不会下杀到这么明显的原因是在于它在。功能上的区隔是明显不同的。高阶机动辄20000以上，价格成为最大考验。反观小米，再打低价战，多少钱呢？红米 Note 24000台币有找，八核心跟5.5寸大萤幕，规格依旧很齐全，要用高性价比继续震撼市场。红米 Note 一代2508万只，红米二代1509万只。高低阶新机陆续到齐，卡位布局下半年，就是要在低迷的手机市场中抢下卫冕者宝座。东森财经新闻张嘉顺、吴佑树台北报道。